斗争提升就是战争。现在的战争是核武是生化，就是地球的毁灭。这个太明显了。啊，现代的教育是以个人利益为本位的，没有一个不争争利的。啊，是以利己为本位的。啊，你一开口，与我有没有好处？与我家庭有没有好处？与我公司有没有好处？与我国家有没有好处？不管别人，那怎么会不冲突呢？啊，与我有什么好处？家里起冲突，你家里还有别人呢，你不顾他们呢？与我家有好处，你跟邻居的发生冲突。啊，与我国有好处，跟别的国家发生冲突。世界没有和平呐、啊！啊，所以中国古圣先贤教育，不是这种，不叫你这种这个想法了，叫你起心动念想别人。啊，决定不要想自己。我在家里，我起心动念想一家人，个个人都想到家伙。啊，那居住在这上，我会想到我的邻里乡党。那能就社会和谐，我的社区和谐。啊，我想到自己国家，也想到别人国家，天下太平。啊，这是古今教育的理念不同啊。啊，那么现代教育会导致什么问题？刚才讲了，导致的就是竞争、斗争、战争。啊，这个战争是人祸，就天灾人祸啊！啊，天灾不是天然灾害，是人的心行不善所干的。啊，这个江本胜博士那个实验，你就能明了。啊，如果人心善，真的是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呐、啊！啊，从前传统的概念在中国推行了5000年。建国军民教学为先，啊，换一句话说，这个国家是把教育放在这个施政里头第一重要的，也就是说，所有一切都要为教育服务。现在不是啊，现在教育放在幕后啊，一切社会上一切为经济服务。把利放在第一，啊，利是人之必争，啊，人人都争利，麻烦来了。2500年前，孟子说过啊：“上下交争利，其国为矣。”啊，啊，你的一家，啊，父子争利。儿子杀父亲，父亲杀儿子，啊，兄弟争利，啊，这个看得太多了，啊，你看争夺遗产，兄弟反目变成仇人一样啊，那个兄弟的友爱到哪里去了？啊，所以这家怎么会不败呢？
啊，在一个居住在一个地方，啊，邻里乡党统统都争利，这个社会动乱。啊，每一个国家都为自己的利益来争取，战争是绝对不能避免。这个问题非常非常严重啊，所以天灾人祸从哪里来的？从教育来的。啊，违背伦理道德因果，就是外国宗教里头讲的世界末日。下面一个问题，是北京今年遇到近35年来最热的五一节。据报道，近百年最热的17年，有10年出现在1990年以后，全球变暖，温室效应越来越甚，请问应如何看待这个问题？佛陀的教育有办法解决这个问题吗？这个问题非常严重，要以严肃的态度啊来面对这个问题。佛陀教育确实有办法解决，但是人不相信，人说佛教是迷信，那就没法子了。那如果真的相信呢，化解很简单啊，你要问需要多少时间呢？我想顶多1年停下来啊。用什么方法呢？佛只有两句话，勤修戒定慧，熄灭贪嗔痴，真的就做到了啊。每个人放弃自私自利，放弃名闻利养，放弃对于物质的那个享受啊，放弃贪嗔痴慢，天灾人祸都没有。所以我讲经的时候说过，我们这个世界跟极乐世界有什么差别？一丝毫差别都没有。啊，为什么极乐世界上没有人，什么灾难都没有？啊，什么原因呢？人心善，言善，行为善。啊，我们这个世界呢，心不善，言不善，行不善，所以感应的环境就完全不相同，就这么个道理啊。实际上没有差别，我们这个世界如果是心善、行善、言善，这个山河大地马上就变成极乐世界啊。极乐世界人哪一天，那你就注重啊，哪一天的时候心不善啊，言行不善，马上就变成像我们世界啊。你要相信啊，佛讲的境随心转啊，一切法从心想生啊，山河大地我们从心想生啊，啊，心是善的时候没有一样不善的 啊。所以我们学佛的人呢，虽然是社会大众不相信，我们相信啊。你们不管怎么样做，我们一定是心善啊，我不会受你的影响啊。那至于灾难来呢，灾难来人不会毁灭尽啊。真的有人传说啊，传这个讯息给我，学佛的人不遭难啊。但是你要晓得，真学佛不是假学佛，假学佛的时候灾难来了你还是免不了啊。真学佛啊，真学佛在现在我们这个净宗里面来讲呢，就是祖师讲的一句话，持戒念佛不遭灾难啊。那不能持戒